这是老板走运的相，哦，老板走运的相，有一些条件啊，条件，然后你就会发现这些文字好像都在讲他，夜薄衣，把旧色绿了，扁细长，眉毛退运，这个要退开，这个叫命宫啊。命宫男生标准要两指五，他退到三点五。眉毛退越开，属羊座越短；宝宝退越开，心胸越广大。所以这个两眉之间一指五的，或者一点五的，那你其他一些佐证一样就好。名分拿出来，总裁好险。不要问，被垮了是吧？好老板要具备的像，法令伸长，鼻子要大，鼻犬要相配，天庭要饱满，地格要方圆，这得爱夸，在这不然必须夸，这个宽啊，这个要四十五来。